球员这就是高子抛、谢幕啊，我的位置剩不到1年的学长坐在我旁边，不然他没朋友。看一下，多舒服啊！看一下我们的鱼池，看一下，来，坦诚相见，不要害羞啊！最重要的泡水的地方，多舒服啊！这边打球多舒服啊，是不是？来，参观一下，这是会议室，我们要开会还是什么重要会议？这边开会。好，这边已经是行政办公室。教练室，这个是教练室。不用来看，多大的 logo 看多舒服，你看。哦，总监室，基于礼貌，啊，那边刚刚忘记笑。这里就是非常大号，这些贵宾啊来的时候，就到教练就在这里。总监的地室，很好，nice。这边我们的防护室，这边有个空间，这边应该到时候可能就会规划放一些杂物，公共的。这边是休息的，然后这是大门的，这边是泡水的，这个是旧的泡手的地方。可能那边如果是热的，这边可能就可以泡冰的。大概就是这样，然后我们东西都还没搬进来，很开心有这样的环境。喜欢咯？喜欢啊！身为队长，我会督促大家爱惜这个环境。Very nice. Keep it like that. 变得很干净，排列的北拜啊。以前跟俊秀神拜有一起做吗？有啊，我们住在一起呢。就注定了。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跟阿坤快一样高了。不是在大荧幕上面的时候，我们就在那边看说阿坤，我跟你一样高哎，那我小腿变短。阿坤说没有了，我站在你后面。应该我要再高一点点，注意一下。